条条大路通细路，代代前浪推后浪。马会一向重视青少年发展，在成长的路上，只要在适当的时间帮一帮，年轻人就可以大踏步走阔路。我学习了怎样做人，还可以帮助到师弟师妹。作为师长，我们应该以同行者的角色，和他们一起去走过成长的道路。